拜登最后几个月能干什么？还有他留给继任者的有可能是什么？巴以冲突、俄乌冲突，菲律宾这个小妻子赖清德这个妻子，他能控制得了吗？不管是特朗普还是哈里斯，他们对中国都不会客气。亲爱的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今天的学主天下，我是张雪松，我们又见面了。先问您一个问题啊，您知道拜登昨天干了什么，今天干了什么，明天要干什么？关键是您还关注他吗？这就是这么个问题啊。我们都知道拜登还是现任的美国总统，还在这个白屋子里头，但是偏偏大家都把他给忘了啊。国际政治我们都被什么呢？眼前纷繁复杂的那些明星人物、明星政客和热点事件被他们所吸引、所包裹，所以呢，我们往往忘了那样的一些人啊，包括拜登。现在拜登呢，可以说是心里非常的凄凉啊，有苦说不出。首先呢，这次退选不情不愿，可以说是非常被动，是被迫的。在党内大佬啊，奥巴马、佩洛西后边没准还有一个哈里斯在撺掇，可以说拜登在最后一刻终于松了口，被迫的退选。但是老头呢，肯定是心不甘情不愿啊。眼看着自己真的就成了跛脚鸭，那么还有4、5个月的任期，那么现在是什么呢？人走茶凉，政令不出白房子，成了拜登最大的一个心头之患。我们有人说呀，说美国政府在拜登的最后几个月里，是不是陷入一种失灵的状态？我说失灵这个词儿呢，可能有点夸张了啊。你说空转，可以说是还比较像。为什么呢？很多人不听你的了。当然，表面上您是总司令，您是总统，您的话我必须得听，是吧？但是事实上，比如说重大的决策、重大的问题、重大的法案，有可能咱就先搁置一下了。首先呢，你通过也未必能通过得了，然后呢，你即使通过了，也很难真正去执行，因为马上要换届了。万一特朗普上来全都给你推翻了，来了一个哈里斯，野心膨胀的哈里斯，也可能未必会100%的继承啊。所以说呢，咱还是稍微的慎着点，咱们稍微呢等一等，观望一下。你看啊，真正白宫在运转的啊，所谓的啊，如果像特朗普所称那个 deep state， 就是深层政府，他们都是运转的非常高效的、非常自如的官僚体系。现在呢，都在等着白宫的新主人是谁。所以重大的决策啊，重大的法案，我们宁肯呢等一等，先别着急实施。所以呢，拜登真的提前进入到了这样的跛脚鸭时期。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就看全球问题吧。全球问题啊，外交问题，这是拜登堪称是他重要的政治遗产。我们拿出4个问题，既是地区问题，又是全球性的外交问题，也是重大的难点、热点问题。那么拜登最后几个月能干什么？还有他留给继任者的有可能是什么？咱们先说巴以冲突，新一轮的巴以冲突，目前箭在弦上的事儿是什么呢？以色列面临着2线作战，一面是新一轮巴以冲突难解啊，而且目前这个冲突没有终结的迹象，以色列的目标一个都没有实现啊。另外一个是什么呢？离异这边有可能会战云密布，一触即发。如果那样的话，以色列内塔尼亚胡这个极其强硬的右翼政府将面临着巴以离异2线作战。更何况还有一个后面的大佬伊朗，伊朗蓄势待发，随时准备去反击啊以色列。这个之前我们的节目讲过，到底是自己直接下场，还是派小兄弟动手，还是大的小的一块上？反正呢，我必须得来那么一下。不管怎么说，对美国，尤其是对非常孱弱的拜登政府，最后只剩几个月任期来说，都是非常头疼、非常难堪的事情啊。那么愈演愈烈啊，应该说呢，伊朗即使动手，也只是虚晃一枪，不会实质性的跟以色列发生战争，这是我们可以预见的。但是离异冲突、巴以冲突哪一个都不好解，中东问题积重难返，这是拜登的头号难题啊。我们再看俄乌冲突吧。俄乌冲突的感觉进入到了2024年，好像介入的一个方面是长期化、僵持化，一方面呢俄军保持了一定的优势，甚至是胜势。乌克兰呢逐渐的趋于下风，趋于一种败势。双方呢好像很快就要进行谈判了，用这种方式来冻结俄乌冲突的可能性越来越大。再加上特朗普已经直接放话啊，他要通过什么呢？其实就是迫使乌克兰割地求和这种方式来终结这场冲突。那么在最后几个月里，突然出现了什么呢？乌克兰开始反戈一击，开始反攻库尔斯克州，用这种方式其实给俄乌冲突也增加了一些新的不确定性、新的变量。这也是出在什么呢？拜登心有余力不足，只有几个月的任期了，就是在拜登的任内通过煽风点火，等于是侧面的、客观的制造了这场冲突。
冲突，这是你自己点的火。如今这团火呢越烧越旺，还出现了很多你无法估量，甚至是无法掌控的事情啊。那么泽连斯基为什么这时候要来那么一下？为什么要反击俄罗斯啊？其实呢，也是为了给拜登一点颜色看。那么拜登之前呢，一直控制着泽连斯基，我既不给你这种远距离的这样的大规模的杀伤性武器，同时我又约束着你，控制你，不让你去反击俄罗斯。那么现在我冲着你自己后院起火，自顾不暇，火烧眉毛的时候，我叫来那么一下，我为自己争取有利的筹码和空间，同时我也看看，你看你现在管不了我了吧？因为你自己都虚弱无力呀，你自己都不能管自己了，那你怎么能管得了我呢？所以你看，这也是拜登弱势的一种表现。第三个，台湾问题就不用说了，台湾问题是中美关系当中最根本、最基本、最核心的一个问题。那么现在总体来说，拜登政府在台湾问题上还在掌握着相对稳定的一种态势。但是赖清德越蹦越高，赖清德是一个极其嚣张的台独顽固分子，是一个台独政客。我们通过之前他的很多的言行就能看得出来啊。那么最后几个月，拜登虽然总体来说他会稳定住中美关系，不会让台湾问题继续的发酵，以至于影响他整个的外交遗产和外交政绩。所以我们总的来看美国政府拜登政府会有意识的控制一下赖清德的民进党当局你别再生事儿，你别往上跳因为我唯一的外交的成绩可能就是我稳定住了中美关系。你看，如果你再生事再蹦的话，你看连我这唯一的外交遗产都没了，是吧？但是他能控制得了吗？更何况赖清德背后是谁呀？那就是拜登政府，就是美国在怂恿他，在支持他。所以呢，拜登有可能再次通过什么呢？反华挺台的法案，或者说呢，派出一些高官，甚至是在任的高官去访台、去窜台，这种方式去名称赖清德。这也是美台勾连的一个新的动向。这一点我们也要予以高度的警惕。就是总的来说，拜登政府呢会暂时性的稳定住中美关系，但是不排除他再次利用台湾，特别是利用民进党当局去挑衅中国大陆。第四个，我们看总体来说，中美关系拜登应该说这1年以来在想各种办法，先是通过什么呢？派布林肯、耶伦这些高官访华，然后中美元首去年实现了旧金山会晤，那么今年的年底也是在 APEC 峰会上，中美元首有可能会再次实现会晤如果中美关系总体来说还比较顺畅的话。但是我们看拜登日益显出了自己权力的颓势，自己位置的弱势很多事情他已经欲罢不能了这是一方面。我们也看到了美国的霸权也出现了很多的无力之处，越是这个时候，美国的霸权往往就要露出它的嚣张的一面所以说呢美国一方面拜登政府会继续稳定住中美关系，我们总体预判今年的后4、5个月，中美关系总体来说这个态势呢是向着稳定、持续、可控这样的一种方向去发展。但是也并不排除，比如说南海问题，借助于菲律宾这个小棋子去拱你那么一下去搅和那么一下；台湾问题，借助于民进党当局，借助于赖清德这个棋子，再去拱你那么一下，再去挑战你一下，是吧？这都是有可能的这是中美关系。但是好景不长我们下这么一个比较悲观的论断：今年11月初，那么谁将担任新一任美国总统就会底儿定那么不管是特朗普还是哈里斯，未来的中美关系，尤其是2025年开年的中美关系，肯定不会平顺。特朗普已经说了，我一上任立马掀起中美贸易战2.0，首先对准的是什么呢？对准你的电动车。首先我要对中国产的货物征收60%的关税。如果那样的话，中美就没有贸易了，中美的贸易就彻底变成0了，60%可能还往上加80%。那位老兄心里头就只有税就是关税嘛，他只有这么一招当然这招他会用到非常非常的穷凶极恶，非常的凶狠中美事实上那真的就脱钩了，至少在贸易上。另外呢，他还说，现在中国通过第三国，比如通过我的邻国墨西哥在那儿产电动车，在那儿产其他的部件，然后通过第三国转口贸易的方式出口到美国，这也不行。我不但要打击你中国出口，还要打击你的第三方出口，还要打击墨西哥，这都是有可能特朗普这位老兄上来之后要施起的这种阴招和恶招就是中美贸易战呼之欲出，马上就到，这是特朗普。
如果是哈里斯是缺少外交政策经验的啊。总体来说，哈里斯基本上会继承拜登他的全球战略。我们以前讲过，拜登的全球战略实际上是一种什么呢？其实有一种全球帝国的战略，通过搭建同盟，通过遏制自己的对手，特别是首要的战略竞争对手就是中国，用这种方式来遏制挤压对手。哈里斯呢有可能会接过，比如说大多边北约、印太版北约，小多边在印太地区，美日、美韩、美澳，然后呢四边对话等等等等吧。当然呢，这一招作为一个资浅的政客，哈里斯玩的不一定有拜登那么娴熟，他的全球视野，他的战略格局，应该说也远不如拜登那么深远、那么宏大啊。但是哈里斯会接过来，而且哈里斯呢更加的民粹一点。如果说特朗普万斯组合瞄准的是中右翼的民粹，那么哈里斯和沃尔兹组合瞄准的是中左翼的民粹。他们争取的都是民粹，既然都要打民粹牌，他们对中国都不会客气。所以我们要说中美关系在今年的后4个月将迎来相对平静、相对稳定和相对可控的这么一个阶段。但是转过年来，到了2025，不管谁问鼎白宫，中美关系将再生波澜。好的，刚才我们系统来说，通过巴以冲突、俄乌冲突、台湾问题、中美关系这4大全球性的问题那么拜登政府在余下来的任期如何应对，未来将如何去走？您怎么看待拜登提前迎来了自己的跛脚鸭时期？您觉得拜登的最后几个月还能有什么作为吗？您如何评价拜登在这4年任期当中的作为，还有他的历史定位？您觉得他是一个成功的总统呢，还是一个失败的总统呢？都欢迎您随时来跟我互动。感谢您收看今天的学主天下，谢谢。